他在阳台上无动于衷地吃着雪糕，好像心已灰飞烟灭。附近爆发的火灾和消防车的闹哄哄声，没有任何办法能够让他的情绪有一点变化。第二天早上，莎还是像平常一样整理家里，为丈夫准备午饭。俊介坐沙发逗宠物鼠，看报纸。原提到了昨晚发生了火灾，奈良称之为纵火案，警方正在调查嫌疑人。沙河也说，附近新盖的房子里最近有一个4口之家搬来了，妻子叫丈夫一起外出等他，结果就在系鞋带的时候，丈夫却早早的乘电梯下楼了。沙很无奈，丈夫俊介一直称呼她为孩子的妈，尽管他们没有孩子，沙河也不喜欢被这样称呼。她选择骑自行车上班，路上经过一个着火的房子，她觉得要是家里失火了，她可能不会太伤心，因为没有值得留恋的东西。沙河在超市里当收银员，下班后在超市试衣间的镜子前摸摸自己疲惫的脸颊，接着试了一支漂亮的口红。几个孩子撞倒口红架了，口红掉满了地下。拿起沙河口红放回去时，发现有一支口红掉在了监控盲区，于是偷偷放进了口袋里，迅速离开该超市。害怕的莎莎下楼时碰到了最近搬到附近新房子的主妇丽佳子，他们在停车场看到2个男人在吵架，还引来了警察。看到眼前的景象，丽佳子生气地抓过沙河。他发现沙河偷藏了口红，威胁沙并让他配合表演，假装是他朋友。2个男人扯地撞倒了帷幕盒。到底怎么了？丽佳子来超市是和年轻男人迪原来暗地里约会的。高中生木下坐车时和迪原接吻，想到了妈妈背叛爸爸的事，于是就去撬了他的车。被迪原发现后，2人打了起来。才刚刚发生那一场景，丽佳子对警方说谎，说自己和沙河、迪原是朋友，3个人商量好一起去喝下午茶，自己去超市是为了接沙河下班。沙河意识到自己被丽佳子利用，给他的婚外情做掩护，很讨厌。犯事的高中生木下是秦中学园的学生，因为木下的父母不在家，生物老师北野去了警察局，代替学生向丽佳子传达信息。北野还留意到刚刚摔倒受伤的沙河，说要陪他去看病，把他送回家，然后告诉他我没事了，不需看病院，然后吓得赶紧走开了。晚上回家后，沙河收到了丽佳子的电话，让他周4下班后一起去附近的酒店，因为北野约定在那里商量解决方案，不管自己的事。沙河说，但是丽佳子表示北野老师想再次向沙河道歉，我也想和沙好好道歉。最后他答应去见面了。这天我去了和北野约好的酒店，沙看着北野慢慢走过来，糟糕，就是有种心跳的感觉。北野准备好了车子修理的钱以及受伤的医疗费用，但是丽佳子表示学生家长和学生本人都没有来，没有诚意，这样开玩笑的提出与北野约会1天就可以抹去一切。北野生气的走了。他走出门后，发现路边有一个北野蹲在那儿。北野看见他，招手叫沙子过去。以前作为生物老师，北野在路边偶遇了一种稀有昆虫，给我看看。但是沙河对昆虫的味道有点害怕。沙的直率和开朗的性格给北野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在沙河心中也有北野一部电影的位置。丽佳子在酒店中享受了一切，她为什么要和北野在这家酒店见面的原因是什么？她是不是为了在这里偷偷和别人约会才来的？那个大叔看起来还不错，你不是隔壁我的危险妻子的憨憨老公吗？为什么总是改不掉偷腥的恶习呢？回到家后，沙感到不安，脑中一直回荡着北野的模样和声音。她想努力不再去想他。她打电话给老公，晚上咱们一起出去吃饭吧。结果老公说自己晚上很忙，没时间一起吃饭。其实这个人并没有真的很忙，而是跟公司里的一个年轻可爱的女孩子搭上了关系。这2人定好了下班一同吃晚餐。今天迪原一直打不通丽佳子的电话，于是找到了沙河，希望他能带自己去找丽佳子。但是沙河却告诉他，丽佳子已经和他分了手，不理他了。正好被沙河的婆婆撞破了。迪原走后，沙直接去了丽佳子家，想告诉他迪原找他的事。丽佳子家正在举行一个派对。丽佳子的老公龙川彻是个出名的杂志编辑，他们杂志社最近的婚外恋专题非常畅销，所以龙川彻在家里开派对，和员工一起庆祝。丽佳子的丈夫看到沙河后，叫她一起来参加派对。大家正在喝酒闲聊，迪原竟找上了门。在这非常关键的时刻，沙撒谎说迪原是他弟弟来接自己回家的，然后迅速带着迪原离开了。龙川彻误以为迪原和沙河有染，提醒丽佳子远离沙河一点。杂志社的插画师加藤要提前走了，被丽佳子拦住了。丽佳子想让加藤给她画一张自己的画像，加藤准确地发现了丽佳子倚在冰箱上，看起来很伤心难过的喝着酒。看到这张画，把我的内心照亮了。加藤成功打动了丽佳子，走出了丽佳子家的门后，秀和不知不觉就骑车到了北野学校，刚好碰到门口坐着的北野。沙决定勇敢地告诉北野，他之前撒了谎，他并不是丽佳子的朋友。沙河的鞋带散开了，北野发现沙河系鞋带的方法不对，
弯下腰亲自给他系鞋带。沙被北野的温柔吸引住了，但他也在自我劝导，婚外情很可耻，会给自己和身边的人带来伤害。早上沙和平常一样整理家里，但是现在看到衣服的拉伸带，看到昆虫就会想到北野。丈夫出门上班后，婆婆突然来访了，她最近看见沙和迪原在楼下聊天，所以担心她会出去找别人了。沙和迪虽然关系纯洁无瑕，但还是吓得冷汗直冒。若真被发现出轨，老太婆肯定会说更难听的话，可能会对她动手。这边厉家子特意和沙北野约了时间分开见面，给两个人创造空闲时间，他却来到了画家加藤的工作室，请加藤再给他画一幅画。厉家子说，他小的时候大家都夸他好看，因为长得好给他带来了不少好处，但是颜值不是长久之计，我都快40岁了，想在年轻的时候留下美的纪念。但是加藤觉得厉家子不好看。沙和北野这边，俩人互相交流了各自的基本情况、家庭事务，都认为对方看起来不像是已婚者，两人聊得很投缘，临走前还互留了个联系方式。没想到的竟然是这样的，附近的俊介的妈妈看到了这一切。晚上，俊介和他妈一起问沙和为什么下午和邻居聊天了。沙和说是认识的人，几天前我还和邻居闲聊，但是丈夫和婆婆一直问个不停。沙突然感到非常无助。厉家子突然来到了沙和的家里，说之前和沙和说话的两个男人都是我朋友，沙和帮了我大忙，聪明的解决了我给沙和带来的问题。北野的妻子在北野外出庆祝时提升为副教授，她非常高兴，和北野一起喝得很醉。我妻子喝醉后也能把内心话说出来，希望丈夫北野不要吃醋她。今天早上，沙和发现俊介的仓鼠跑了一只，俊介非常生气，和沙发生激烈争吵。沙认为丈夫对仓鼠更加关心，很难过的离开家了。跑出家的沙才知天有多高，但其实我也无处可去。厉家子在路上碰到了沙和，就邀请他到家里喝茶。厉家子察觉到沙和丈夫的感情已经冷淡，劝告沙和不要抱持家庭幸福的错觉。趁莎莎去上厕所时，厉家子掏出了手机，给北野打了个电话。他的电话只响了一下就赶紧挂断了。他还要求沙和也给他打个电话给加藤。厉家子说，就是这一声铃声，生活会变得有趣多了。第二天，北野给沙打了个电话。休息时，两人马上计划去公园找昆虫。就在北野给沙介绍各种昆虫的特点时，突然刮起大风雨。沙急忙拿出自己的粉色遮雨伞，他们手持伞奔跑着寻找避雨的地方。就在这时，北野看到沙和的鞋带又松了，弯腰捡起沙并系好鞋带。北野弯下腰系鞋带，身处雨中，沙晴不由自主地低下了头，想去吻北野，结果被狠狠地推开。另一边，厉家子再次找上门，哄着加藤帮他画画。加藤终于同意了，但是让厉家子脱光衣服的条件是在院子里。沙忍不住想吻北野，但北野毫不客气地将他推开了。沙感到非常尴尬，希望地上开个洞，我能钻进去，迅速退离灾难现场。厉家子那边怎样了？他犹豫地在雨中慢慢脱下自己的衣服。厉家子走到了最后一层停下来，加藤也赶紧把工具收好进了房间。厉家子问自己明不明白自己在做什么，一边脱湿透了的衣服。而且如果告诉厉家子的丈夫这件事情，她完了，真的说话的像个正常人一样说话，穿上点衣服吧。厉家子坚信加藤不会出卖她。加藤嘲笑地说，厉家子适合在那幢看起来很豪华的房子和虚伪的丈夫过上富婆的生活。那天正在家里休息的沙接到了厉家子的电话，两个人站在阳台上互相对望。听说他被北野甩掉了，他自己也被甩了，不管多老，被甩都会伤心。我下班回家的时候竟然碰上下雨了。迪原成为了超市同事，在雨中推着自行车，携带着伞，两人边走边聊天。突然他的笑容突然消失了，因为他眼睛瞄到了站在不远处的北野。北野从包里拿出两人一起在公园使用过的粉色伞，并将它还给了沙，然后突然来找你了，不好意思，就走了。回到家后，沙犹豫了很久，还是没有下决心删除北野的联系方式。突然就发生了，他找到了那只逃跑的仓鼠，就藏在角落里，试图抓它时不小心碰了一下手机，结果把刚才一直不舍得删的号码给删了。婆婆又给沙和买了只仓鼠送来了，这是另一个仓鼠的新媳妇。然后顺便提一下，希望沙和俊介感情好，生很多孩子，告诉他们可能不能生孩子了，让他自己问俊介为什么。俊介在忙什么呢？他正在电梯里跟公司里的可爱女同事暧昧的聊天。俊介的妈妈问俊介为什么他和沙和不怀孕，俊介支支吾吾地说他性欲不高，两人已经很久没有发生关系了。7月7日七夕将至，厉家子去超市采购装饰品，在超市的许愿树上写个许愿，希望早点离婚。北野的妻子李子刚好也来超市买食材，他们三个因为做饭的事情聊到一起。
于是丽家子邀请乃里子、沙河到她家里来，建议让3人都带上自己的丈夫，3个家庭计划一起聚会庆祝，但3位丈夫都找借口拒绝参加，导致家庭聚会变成了纯女生聚会。丽家子、沙河、乃里子3人聊起各自的感情经历，丽家子毫不保留地承认自己有婚外恋，乃里子也说在结婚前曾和一个有婚姻的教授有过关系，伤得很惨，现在的丈夫安慰了她。沙子跟我说她和高中时候的班主任有好感，他们曾经见过一面，尽管没做错事，但谣言四起，结果沙河在学校里被孤立，没有任何朋友。自参加那次聚会以后，她再也不敢交朋友了，就算关系再好，对方也可能突然离开。这时丽家子温柔地说，我不会走，因为我们是一伙的。在乃里子的逼问下，沙也终于坦白她现在对一个男人有意思，但已经打算放弃了。第二天，丽家子再次带着便当来到了加藤的画室，看到好吃的饭盒，加藤郎吃起来太快了。丽家子说其他男人从不让她烦恼，但是加藤不一样，两人开始亲密的交缠在画桌上。丽家子这边现在正在放一部成人限制级的电影，但沙河那边的感觉就像是校园爱情电影一样浪漫。沙来学校找到了北野，北野立刻提议再去公园一次。沙还没开口，北野很坦率，上次看到沙和别的男人一起用一把伞，他很难过。北野走向沙河，然后轻轻地摸了摸沙河头上的伤口。夕阳落下时充满浪漫与温馨，然而就在附近，北野的学生木下和他女友正在尾随他们，他们用相机记录了约会。丽家子和加藤在桌上热情洋溢，和加藤纠缠后，丽家子放了一些钱在桌上，希望我们以后能够经常碰面，保持这个生意合作。加藤问丽家子有没有给其他男人花钱，丽家子说加藤是她付款第一的男友。加藤很生气，把钱放回了丽家子的包，说这点钱还不如去饿肚子，再挖苦丽家子一下，然后把她赶走了。他和北野在公园里一起玩，他们终于互相表白，第一次紧张地牵住了对方的手。他们把公园约会称作昆虫采集课，北野用心地向沙河讲解每种昆虫的习性和特征，开心的时光总是过得快，快到回家时间了，他们情意绵绵的分别，还约好了下次见面的时间。分手时，沙琪安慰自己，我们只是在聊天，牵着手，并没有背叛。回到家后，我们做了一顿超级丰盛的晚餐。再次被老公叫做孩子的妈妈的时候，没有不开心了，做家务活还挺轻松愉快的。如果外面谈恋爱的话，对老公也能宽容一些。沙河的心情完美的证实了丽家子的话。丽家子从加藤那里回来后就病倒了，脸色非常不好看，但丈夫龙川彻完全无视，依旧对她呼来喝去，让丽家子给她倒杯咖啡。孩子们不满了，他们埋怨爸爸把妈妈当作佣人，太霸道了。被2个女儿教训一番后，龙川彻似乎意识到自己的错误，让丽家子休息一下，自己来煮咖啡和做家务。他在洗衣筐里发现妻子刚买的性感内衣，立刻小心起来，用手机录了下来。北野的妻子乃里子说他已经做了副教授，但突然意识到人生还有一些东西他还未找到，毕竟明年就35岁了，他们应该要个孩子了。北野面对妻子心情纷乱，犹豫是否与沙河继续在一起。丽家子又开始在社交网站上发帖求约炮，她确实迷上了加藤，被加藤赶走后她好难过，希望其他男人能对她好。迪原看到了丽家子发布的帖子，然后告诉了沙很担心她，劝丽家子别再上网找随便约会的人了，容易惹麻烦。看到白纱飘扬，笑逐春风，丽家子认为她和北野的关系发展的不错，但沙河表示他们与北野不想过多接触。丽家子嘲笑沙河心存婚外情，有纯爱的幻想。他表示偷情就是不论高尚卑劣，女人的爱情执着，就连沙和北野也不例外。但是沙不赞同，他相信有人会真心喜欢对方，即使没有发生肉体接触。回家后，沙河又准备了一顿可口的晚餐，却收到了丈夫的短信，不回家吃饭了，得加班呢。其实加班只是找个借口而已，她其实是和公司里那个喜欢她的萌妹子一块出去喝酒了。他们在酒吧遇到了丽家子的丈夫彻，龙川彻正在看着昼颜期的周刊，一边考虑妻子的新内衣，期待着，终于到了和北野确定的一起捉昆虫的日子了。他满心期待下班后和北野见面，心情非常好。上班时候，我收到了北野发来的短信，兴高采烈迎接了，结果对方却违约了。看着冷冷的短信文字，我感到很失望。下班后回家的路上，看见小孩子在路边抓虫，我想起了北野，于是我一个人来到了2人约会的公园。真没想到北野也在这儿。北野和沙说不能来了是吧？为什么你又来这里了？北野逐渐走进沙河，没有安排见他，所以才来的。此刻他们无法抑制彼此的情感了，抛弃了道德束缚，只想抓住上天赐予的机遇。北野抱着沙河楼，2人情深意长的亲吻。沙河知道
自己已经陷得太深了，无法自拔。丽佳子这边，她在社交网站上的帖子有人留言了，她就驱车去约会的酒店了。但她不知道，老公龙川彻正在暗中追踪她。龙川彻在酒店没有和丽佳子见面，但是他注视着酒店大堂墙上的画。沉思中离开酒店后，马上去了加藤的画室，赞美了他的才能，并决定再次雇佣他。丽佳子进入酒店房间后，惊讶地发现与他联系的人竟然是狄原。丽佳子生气地说，他从不后悔自己的选择。加藤现在给我打电话了。加藤告诉丽佳子，龙川彻刚来找他，已经给了他一份工作，我已经怀疑他俩了。狄原看到丽佳子说话时的幸福神情，抢过电话。电话那头的加藤说丽佳子是他女朋友，生气地挂断电话，并试图强迫丽佳子在北野的学校那边挺远的高中生木下给校长看了北野和沙牵手的照片，校长要他不能传出去这个事情，然后木下提条件，狄原对丽佳子表白，只希望她幸福。原本非常害怕的丽佳子突然变得积极主动，将狄原推倒了。你只是想约我吧，快来吧。一边说话一边脱掉对方的裤子，但狄原很生气，丽佳子爱上了其他人。起床后拿起手机给加藤打电话，让丽佳子打电话给加藤，告诉他要分手。加藤接到电话，丽佳子告诉加藤，前男友把她关在酒店里，对方占有欲很强，她希望加藤告诉狄原他们没有什么关系。狄原突然拿走了电话，他告诫加藤离丽佳子远一点，但加藤不听。丽佳子是我自己的女人，别人无权干涉。我们再瞅瞅沙河那边，沙河和北野终于睡一起了，不过毕竟是纯爱情，他们只是坐在窗前看风景，聊着闲天，心里都想要停下来了，但却都明白已经晚了。这时沙河提出赌一把，如果下一个经过路口的人是个女的，他们还会继续做朋友；要是个男人的话，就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北野说，如果遇到的是火星人呢？他笑着说，我们可能永远见不到了，因为他觉得这是不可能的。两人紧张地注视着街上的人群，都非常希望下一个来的是个男的，不是男人的东西最先经过白板，不是女人，是只狗。沙河失望地说是外星人，但北野要追上去弄清楚这狗到底是公还是母。发现北野和自己意见一致，沙紧紧抓住北野，男女都无所谓了。两人主动亲吻后就倒在了床上，还在床上和北野热烈亲吻的沙子突然收到龙川彻的来电，说自己找不到丽佳子了。想起丽佳子之前告诉约会地点，沙河匆匆赶到水星酒店找丽佳子。龙川其实也在酒店大厅等着。沙河在电梯里遇到了加藤，确认加藤和自己之前在丽佳子家见过，一同走进房间。加藤很快就打败了狄原，狄原伤心的走了。加藤告诉丽佳子，她老公在监视她，在酒店大厅等着。说完就走了。沙和丽佳子想到了个好主意，他们约好一起去酒店吃自助餐，可是丽佳子的手机丢了，所以两个人走散了。他们费了好大劲才找到对方，然后一起回来找手机，所以才这么晚。沙河也想趁机找个借口出去玩个下午。丽佳子立刻明白沙和北野有一腿了，请问沙姐对这件事的想法如何呢？她说自己以前从来没这么开心过，发生了一件超刺激的事情，两个人都不愿意独自面对各自的丈夫，于是丽佳子请了沙和她的丈夫一起来家里吃饭。四个人一起吃饭时，龙川彻没有停止的挑拨纷争，提到了昼颜期。沙感到冷，但在丽佳子的帮助下克服了困难。沙和心想都不善于说谎，但是如果不撒谎的话就没法见到北野了。第二天沙和去学校找北野，跟他约好几点，大家达成共识，收到短信后直接删掉，如果没人回复就不要再发了。龙川找到俊姐，约他和公司的女同事一起参加烟火大会。龙川彻回家跟妻子说他要带2个女儿去看烟火大会，给妻子放半天的假，很少有空闲的时间。沙和丽佳子立刻开始准备周末的约会。然而沙向北野发了条短信，北野一直没回复。由于约定不能再发第2封信，所以沙和一直开始担心，觉得北野可能不想再和他见面了。丽佳子鼓励沙，让他给北野打个电话确认一下。沙最终鼓足勇气，违背了2人的约定。北野在电话里说，如果打不通电话，沙遇到危险时自己救不了他，担心陷入这种关系，所以一直没回短信，但还是忍不住想见沙和。沙很高兴，他们约好3点在动物园见面。丽佳子发现自己开车时偶然发现包里有个导航仪，她突然明白了烟火大会只是她丈夫找借口捉奸的伪装，然后故意把 GPS 放进车里，把车子停在了酒店的停车场，开了另一辆车去海边和加藤约会。然而心机重的龙川彻其实安装了2个定位系统，另一个丽佳子没察觉到的，他继续尾随着丽佳子。沙和激动地来到公园，就在等北野的时候，我丈夫给我打电话说不回家吃饭了。沙开心地答应了。这时的沙感到自己已经变成了坏女孩，
骗老公变得轻而易举了。两个家庭主妇都在周末出去约会，和情人见面了。纯爱 CP 沙和北野一起去了动物园，但是两人不正当的关系让他们在公众场合连手都不敢牵着。沙和心想，一旦分开，可能再也不会相见了。丽佳子和加藤正准备在海边见面，两人像小孩一样在沙滩上嬉闹，而所有这些都被龙川彻的妻子紧密关注着。他还拍了照片作为证据，可以看出这个男人真的很心机，并且不喜欢自己的妻子。他注意到妻子背叛后的行为只是理性的，没有感情参与，愉快的时光总是不够长久，一天就匆匆过去了。到了各自回家的时候，北野给了沙一个超可爱的玩偶，两人抬头，眼前绚烂的烟花灿烂绽放。这天早上，沙和像往常一样给丈夫准备午饭，她的丈夫还是像以前一样只关心仓鼠，而不是她自己。除了沙和撒谎技术更好之外，似乎没有任何改变。北野的太太李子开始学习干家务了。她说一怀孕就得当妈妈，我想偶尔帮帮家务，当个好太太。但是北野让妻子专心做学术研究就好了，不需要改变。丽佳子得知龙川彻在烟火大会中间离开，龙川彻说他要忙工作了，请求沙和的先生照顾孩子。龙川彻抱怨说，孩子们居然还要在暑假上补习班，给了妈妈们和其他男人私会的机会。出门前别忘了提醒丽佳子好好清扫一下家里，总感觉地板上有沙子。他要去改电话套餐。看到丽佳子不情不愿，他拿出男人常用的杀手手机，说你用的是我给的吧。丽佳子只能不情愿地把手机递给他。是啊，手机是你买的。丽佳子是不是做了家务啊？你付钱了吗？丈夫出去后，丽佳子意识到有问题，立马检查了她随身携带的包，果然里面还有个导航。她告诉了沙河，被发现出轨了。丽佳子和沙脸上带着烦恼，一起商量这个问题的时候，奶李子过来和他们打个招呼，问他们怎么了，脸色这么难看。丽佳子请沙和奶李子来家里，跟他们坦白了自己的经历，提醒他们小心，以防丈夫察觉到任何不对劲，一定要马上和他分手，想离开家人和跟情人在一起。但男人偷心只是玩玩，根本不会想离婚。这时奶李子说，她觉得自己丈夫最近爱上别人了，但是不知道对方是谁啊。丽佳子劝她想要继续在一起，假装不知道就行了。当丽佳子和奶李子把买回来的食物放进厨房冰箱时，奶李子的手机突然响了。沙河瞟了一眼奶李子的手机，立刻变得紧张到了极限，他连解释都没有就直接走了。这时丽佳子也发现了奶李子的手机，她手机上有和北野一起的照片。丽佳子立刻明白了，然后告诉奶李子自己今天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处理，让奶李子先回去。丽佳子接着去了沙河的家，紧紧抱住快崩溃的沙河，安慰他，劝他放弃这段感情，因为他已经知道了北野的太太是谁。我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嫉妒了。没收了丽佳子的手机后，龙川彻给狄原打电话了，让他出来见面时，狄原感到非常紧张，但是龙川彻并没有给他造成麻烦。可是我给他看了在海边约会时偷拍到的丽佳子和加藤的照片，狄原就把丽佳子和加藤的事都公开了。龙川彻随后把加藤叫到了家里，回到家，丽佳子发现加藤也在，非常紧张。龙川彻终于说清楚了，他告诉丽佳子和加藤不能再见面了。龙川彻对丽佳子说，我自己挣钱维持家庭，他能背叛而丽佳子不行。他恐吓了加藤，自己想避免事情升级，为了孩子也不想有争吵，如果不再见丽佳子就不会再联系了，否则加藤就会失去工作。加藤同意了，他不会傻到喜欢别人的妻子，对于这段感情没有任何留念。丽佳子心里一直不舒服，直到这天送走孩子之后，她冲到电话亭给加藤打电话，追问他当时说的是不是真心话。你真的没有对自己留任何美好的回忆吗？加藤说不会因为他而失去工作，还说对丽佳子只是玩玩而已。但丽佳子表示她这次真的喜欢上了加藤。加藤问她愿不愿意放弃一切，丽佳子声称绝不会放弃女儿。加藤说以后别联系了。沙河那边一旦知道奶李子是北野的妻子，他就开始痛苦不堪，决定与北野分手。这天中午，他找北野通了个电话，说我们两个得赶紧分了，事情快要变得麻烦了。但是北野要求面谈。两人见面后，沙故意表达自己觉得麻烦，没有喜欢北野到足够坏以至于会破坏家庭。沙河提议彼此删除联系方式，以后在路上遇到了就装作不认识。沙希望北野能拒绝分手，但北野却答应了他的要求，建议最后再送一程。两人在路口依依不舍的分手。走路时，沙不停地哭着对自己说，决定不能折返。两个被甩的女人开始互相依靠，彼此安慰时，丽佳子警告沙河不要像她一样被丈夫发现，所以无论有多伤心都要坚持，必须保守秘密直到入土为安，这就是出轨。即使分手了也要假装毫不在意。加藤的杂志封面很受欢迎，
于是受邀参加龙川彻的杂志社庆典，两人还一起合影了。厉家子在电脑里看到了这张合照，在电脑前郁闷，大女儿正好看到了这一幕。大女儿好像已经发现了厉家子之前的事情，对厉家子一点不关心。厉家子准备了他喜欢的菜肴，他却说现在不爱吃这些了。沙河那边又过上了平平淡淡的日子，想到和北野所有的事情，就像一个午后的美梦。看见门口的鞋子和北野一起的美好回忆又在脑海中不停浮现，担心脸上的表情暴露了我的真实想法。婶婶让丈夫知道她要去超市，立即骑自行车溜走了。现在的沙河明损坏了，尽管只能自己修理。就在这时候，奶里子突然发现了他，远远的向他打个招呼，但沙河假装没有听见，改变方向，骑车走了。第二天，李子去超市买纱线，我问她怎么了，姐妹跟我讲她昨天突然有急事，多亏了沙河厉家子的建议。奶里子说感激不尽，最近我和老公的感情正在好转，知不得东西和讲话。那你之前以为他喜欢上其他人，肯定是看错了。但是奶里子坚信自己的直觉从不会错。在这次对话中，奶里子没有透露她的丈夫是高中老师，沙河却提到了这一点。厉家子请求龙川彻归还手机，但龙川彻不仅不同意，还拒绝了他的要求，还说要冻结他的信用卡。厉家子生气地问：你打算永远这样对待我吗？龙川彻回答说：你不开心的话可以走呀。但是厉家子却说：你知道我不会离开女儿们。龙川彻看着厉家子气得满脸通红，说道：你可以微笑一下吗？这个表情太吓人了，浪费了她漂亮的脸蛋。而且让厉家子只需要每天开心的笑就好了。你在逗我吗？不需要做其他事情吗？不需要做家务了吗？孩子不需要操心了。听完老公说的这番话，厉家子的脸色瞬间一变。她说自己每天都能开心的做家务带孩子，忍受丈夫的嚣张态度，清楚的知道丈夫在外面玩乐，但她能够专心的为他熨衣服，就是因为她在外面有其他男人会对她温柔。龙川彻听到这些话，脸色都变得惨白了。他跳起来要求厉家子道歉，然而厉家子一直拒绝，并继续刺激龙川彻。我交往过的男人没有一个像龙川彻那样有钱，但是都没有像龙川彻那样瞧不起他，而且他的工作也比龙川彻好。龙川生气时给了厉家子一个巴掌，把他赶出去。这天俊介和他妈妈在餐厅吃饭，说起俊介爸爸曾经跟公司下属出轨的事情。俊介假装不认识和他打招呼的下属，但是下属特地冲进来找俊介聊天，向俊介的妈妈问好。俊介的妈妈惊讶地问他是否和这个女下属有暧昧关系，难道他要走上他父亲的老路？而俊介不停地否认，但是俊介的表情让我感受到他十分了解妈妈的心情，他已经猜到了这两人有点诡异。厉家子跑到沙河家里面向他借钱，沙河劝她向丈夫道歉，并让他来接她回家，但厉家子突然意识到这是她最后的机会，她想和丈夫分手过自己的生活。就在他们闲聊时，沙河的婆婆突然出现了。吝啬的婆婆第一次买了个蛋糕。离开沙河家以后，厉家子不知不觉来到了加藤的画室。她想进去的时候，听到了丈夫和加藤在聊天。加藤厌烦地表示之前已经答应不再见她了。厉家子又回到了家，无聊极了。大女儿以为她不会回来了，她吓坏了。厉家子保证不会把他们丢下，但是大女儿建议她不要勉强自己，去寻找那个男人吧。厉家子问女儿最近怎么了，说这些奇怪的事。原来厉家子前天晚上在公用电话亭里哭了，之前回家很晚，女儿注意到了不同的打扮方式，女儿发现他出轨了，说再也不想见他了。家里最重要的人明明是女儿，现在女儿也在责怪他。厉家子心情很差。第二天清晨，他准备好了离婚文件和晚餐，给两个女儿各写了一封信，然后离开了家。去加藤的画室后，厉家子告诉他忘记带走了离婚文件，打算真正离开这个家，终于可以无忧地拥抱在一起了。我们再瞅瞅沙河这边。这天，沙河的老公去了一次超市，前所未有的等他下班。他本以为他妈妈背叛了他，把他和女下属的事情告诉了沙河。他向沙河坦白和那个女下属关系有些暧昧，但还没有到偷情的程度。他声称他在引诱他。他一脸疑惑地看着他，仿佛在想，你这样能人勾引。乃里子和北野要去超市，他们在沙河工作的超市门口下车，但北野不想过去，说要去另一家超市。乃里子开始猜想起来了。沙和她老公一起散步了一段时间，突然在马路对面看到了乃里子和北野，马上通知俊介忘了东西要取回来。就在这时，乃里子也注意到了他在身后喊着名字，俊介也听见了。沙和无法，只能勉强应付了。介绍家庭的步骤中，沙再次暴露了问题。她主动告诉了丈夫乃里子和北野的名字，但是乃里子从来没提她丈夫的名字。乃里子提议4人一起去沙河家喝茶，沙河和北野不太愿意，但是在俊介和乃里子的带动下，他们一起来到了沙河家。
北野进门的时候，紧紧握住了沙河的手。乃里子一直在谈话中追问沙河她丈夫是怎么认识的，还假装撒娇称丈夫是她的白马王子，成功走出了痛苦的感情。随心所欲地整理裙子和屋子里的物品，还要进卧室看看。沙感觉乃里子已经知道了一切。乃里子在抽屉找到了北野送给沙河的玩偶星星，沙紧张地解释是朋友给的。然后北野走进来提醒乃里子该回家了。离开的时候，乃里子突然问沙河是怎么知道北野的名字的，他以前从来没提过。看到沙紧张模样，不知道该怎么说，北野勇敢地站出来解释自己来说明。北野说他和沙并不是第一次见面，然后他讲述了与沙与何丽佳子初次相遇的经历。必须承认北野是个擅长说谎的人，通过半真半假的方式成功地度过了这次危机。然而乃里子并没有完全相信北野和沙河的说法，他开始偷看北野的手机短信，找到之前北野和沙去动物园的门票。那天偶巧有个烟火大会，丽佳子那边他在加藤那里过上了简朴但更舒适的生活。吃饭时，加藤脸色严肃地说自己是个失败者，无法承担丽佳子的生活。两人只是互相开个玩笑而已，为什么要提这么严肃的事情呢？两人互相笑着，目光里充满深情。然后加藤放下餐具，俯身在桌上与丽佳子热烈亲吻。丽佳子出走后，龙川彻雇了个保姆，他会帮忙做家务和照顾孩子。在吃饭时，小女儿问妈妈什么时候回来，龙川彻催促她赶快吃饭。大女儿说妈妈再也不会回来了，他们要分手。小女儿一听到这话，马上就哭了。龙川彻去超市找沙河，告诉他丽佳子跑了，让沙帮忙转达几句话给他。他说之前的事情都可以忘记，只希望丽佳子回家，然后把一封信也交给了沙河，信上还写着加藤画室的地址。沙去了画室，把信交给了丽佳子，信里有一张全家福和一些零花钱。沙告诉我他觉得龙川彻已经原谅了他，并丽佳子回家，但是丽佳子告诉他说龙川彻太固执，他绝对不会接受我出轨并离婚，还没有真心原谅他。丽佳子表示她无法回到丈夫身边了，但是我想见见两个女儿，向他们道歉。沙河说会帮她见到女儿。沙河来到龙川彻的房子，遇到了丽佳子的两个闺女。沙河告诉大女儿丽佳子非常想他们，想见他们说声抱歉，但是大女儿坚决不想见丽佳子。她认为偷情的女人烧出来的饭菜比不上保姆做的。这话也真让沙河伤心不已。哇，俊介又碰到那个对他有好感的女同事在路上，俊介把她带走说，你这种态度让我超烦的，我妈已经把你当做我的二奶了。然而女员工却表示，你明明对我没意思，却希望我一直喜欢你，想要用异性的喜欢来恢复男人身份的自信。乃里子看到了他们俩有点暧昧的互动，乃里子表示他能保守秘密，但是要求俊介自己泡茶，真是年轻就当副教授了，这女人厉害哦。婆婆来我家拜访沙河，突然兴奋地跪下去，让沙原谅俊介的出轨。她没有好好管教，但不去安慰她并非她的错，是因为她自己没做到位。沙一边内疚地想着婆婆，一边却希望丈夫也背叛她，这样她就能减轻内疚感了。加藤让丽佳子剪头发，因为明天要见龙川彻，他想摆脱这种暧昧关系。丽佳子用心地给他剪了发。龙川彻见到加藤后，就一直唠唠叨叨的不停，说加藤的画在欧洲很受欢迎，要带他去欧洲的画廊看看，然后就给加藤认识了一个中介。这个中介就是加藤的前妻，前妻给加藤300万，说这是欧洲付的款项。那天早上，俊介跟沙河说他和乃里子一起喝茶了，他说乃里子告诉他丽佳子一直在出轨，还让沙河充当了掩护。接着他继续描述烟花大赛那天的情景，他说和丽佳子一起去吃自助蛋糕是假的，问沙河那天去了哪里，沙不敢告诉俊介，因为关乎丽佳子的家庭和隐私。沙意识到乃里子已经知道了一切，特意背叛了丽佳子和他，问了问俊介烟火大会那天去哪里了。这时沙接到了乃里子的电话，乃里子说他昨天对俊介说了不该说的话，抱歉，问沙为什么透露了丽佳子的事。乃里子说他不小心说漏嘴了，但是没有告诉俊介关于他喜欢上别的男人的秘密。乃里子趁机请沙河和俊介晚上来吃饭，以示歉意，还说北野也同意了。迪原和北野约了个会面，两人在图书馆碰头，他们小心的行动，离对方很远。沙告诉北野，乃里子已经知道了他们的事情，故意安排了和俊介见面，问了一下烟火大会那天沙在干什么。北野说他会设法取消晚餐，不让丈夫知道这事。北野现在明白了沙为什么当初突然提出分手，他说无论将来发生什么，他们永远都不要再碰面。他们俩在书架两边感受到痛苦，小心地握起了彼此的手。然而乃里子的出现打破了这美好的场景，他气冲冲地走过来咆哮道，你们还是直接抱一下吧，然后摆了沙和给了一个耳光，把布料扔在地上。他
他们的争执吸引了许多人围观，沙急着跑开事故地点，可乃里子紧追不放，追住他，并且痛骂他卑鄙。得知自己是北野的妻子后，沙故意接近，但他解释说事实并非如此。然而乃里子却不相信，北野也向沙进行了解释：你真的生气了？他们吵架，保安就来了。北野想带着乃里子走，但是乃里子逃脱了，冲过去狠揪沙河，再次把他推倒，担心掉下来的书砸到伞，北野挡在他前面保护他。因为有人报警，带走了3人到警局。乃里子向警察提供了情况，告诉他们沙河是一个已婚人士，还想抢朋友的丈夫。警察觉得没人受伤，就给个警告吧，希望他们以后少在公共场合闹腾，就让他们回家。由于加藤没什么钱，丽佳子那边他们俩的基本生活有些困难。丽佳子开始找工作了，但她之前长期只是在家照顾家庭，她没啥工作技能和经验，被迫去应聘陪酒女的工作。面试她的那个男人以观察手的年龄来借口，不友好地触摸了丽佳子的手，并且还叫丽佳子现场转一圈，审视丽佳子的身材。他问丽佳子为什么想要这份工作，丽佳子诚实回答：艺术家丢下家庭，跟着穷困的爱人私奔了，现在要找工作赚钱养活2个人。面试的男人却不相信丽佳子轻描淡写编了一个老套的故事，相信她有能力胜任这份工作，让她可以随时上班。走之前，面试男还搞了下流行为。乃里子和俊介约好晚上去北野家吃饭，于是俊介来到了那里。他说杀出去买东西后就一直没回来，打电话也联系不上，我以为他已经先回来了。北野向俊介道歉，说有个紧急情况，聚餐取消了。乃里子说沙一直和他们在一起，让俊介自己问沙和细节，还嘲讽了一下他可怜的样子。丽佳子回到画室，发现里面热闹非凡，他问加藤在不在谈工作。这时候加藤的前妻走过来自我介绍说他是绘画经纪人，他卖日本画给海外。就在他们聊天的时候，警察给丽佳子打电话，好像是沙河那边出了点问题。沙河在警局得知了附近的火灾，就是妻子外遇后为了逃离家庭故意放火。他警告他说只要人一脚踩空，劝他赶紧回头，否则后悔莫及。这时丽佳子走过来看到了自己，沙终于忍不住上前抱住了他。丽佳子带着沙回家后，他坦言自己之前说的偷情只是开玩笑，不料他却放弃了家庭去寻找情人。沙河说3个月前完全没想到事情会变成现在这样，他一直以来都不敢指望过于激烈的幸福，只是认为平淡才是真实的。直到遇到北野以后，他渴望离婚和北野在一起，但是丽佳子说北野不会和乃里子离婚，劝沙别想那么多。就在他们聊天的时候，俊介回来了。为什么他不告诉我聚会取消了？俊介看到丽佳子也在场，谢谢他一直以来的关心，但请他以后不要再和沙河来往了。沙河在丽佳子走后，俊介告诉他刚刚去了北野家。乃里子说他很可怜，准备透露所有的事情，但是俊介却转变了话题：我肚子饿了，有时候他也会动手做顿饭。沙不知道为什么俊介不让他坦白，可能是为了保持他们的生活，还是完全不想知道吗？北野要求搬到乃里子娘家住，他不再追究，但乃里子以2人社会地位高为由拒绝了，并表示不应因此小事离婚，要求北野与沙河断绝一切联系。乃里子给沙河工作的超市打了电话，告诉沙她老公被勾引了。超市领导找沙河谈话说，由于劳动法的限制，不能开除沙河，只能继续保留她。你这个小魔女！乃里子向北野所在学校报告了这件事，校方领导建议北野换个职位，但北野表示不想在学期中途离开学生，他会纠正自己的行为来指导学生。然而这个秃头领导却对北野大声斥责，质问他为什么会走上这条邪路。女校长追问北野，他明明有个漂亮聪明的妻子，为什么会与一个一无是处的已婚女子有不正当关系呢？我其实不太理解员工的私事，公司领导真的可以这样插手吗？这天，一位一直和俊介关系不错的女下属来到了沙河的家，直接告诉沙喜欢俊介。俊介已经知道沙河有外遇，感到很痛苦，强烈要求沙河尽快离婚。沙河家的婆婆早就听说了这件事，她指着纱布说你真脏，然后疯狂地逃跑了。丽佳子上班第一天就碰上了色狼，她说了句劝阻的话，结果客人嘲笑她在装模作样。龙川一直盯着丽佳子，跑到她上班的地方，故意羞辱她。丽佳子说她在家也是给酒的。龙川彻来说离婚的事吗？龙川彻坚决表示不会离婚，孩子不能没有妈妈。他告诉丽佳子，那个自以为是的女中介就是加藤的前妻，2人最近要一起出国，可能会复合。加藤正在整理行李准备出国。丽佳子伤心地问他会回来吗？加藤表示当然可以。丽佳子说你从来都不关心我愿不愿意等你。加藤没有回应，他紧紧地拥抱了他，
厉家子没有告诉加藤，他已经知道那个女中介是他的前妻。沙告诉了俊介自己的事，俊介说他只是有点累。女下属心里开始怀疑沙和是否出轨，但自己并没有这样怀疑他们。看着老公明明知道实情还得轰轰的样子，沙坦白他爱上了其他男人，但俊介打断他，叫他别开这种无聊玩笑。俊介哭着说，虽然沙和你很普通，但你是个超棒的妻子，家务一丝不苟，还努力打工，以后请一直和我一起平平静静的变老吧。他摇了摇头，表示这并不是他向往的生活，然后冲出去了。沙离家出走，来到了他和北野曾经去过的公园，他弯下腰重新系起了鞋带。念念不忘的人居然来了，沙和北野来到了海边，暂时忘记了之前的事，玩得很开心，无所顾忌。婆婆来到俊介家时吓得傻眼，发现莎莎竟然不见了。这个时候家里的电话响了，他们都以为是不和莎，赶紧接起电话。电话那头是奶里子，他问沙和是否在家吗？他发现沙和不在，就说北野昨晚没回来。俊介被奈里子揭发勾搭北野，奈里子还在电话里责备俊介疏忽大意，让俊介把丈夫还给他。厉家子用自己赚的钱买了一部手机，第一个就给加藤打了个电话，要他到欧洲后给自己回个电话确认一下安全。但就像电视剧一样，主角的手机肯定没密码。加藤的前妻偷删了那条语音留言，沙和北野在森林中的一间安静小屋暂住，这是北野在大学研究濒危物种期间的住所。他们在这里待了1个月，他们闲聊着平常话题，不经意间吃着食物，然而这段时光却宝贵无比。沙和与北野知道大家都在找他们，不能一直躲避，于是替对方拿出手机，打开后果然有好多未接电话和短信。就在这时，厉家子给沙和打来电话，告诉她的老公、婆婆和奶里子都知道她和北野在一起。厉家子询问沙和怎样结束，不想太明白，还是想再做会梦。北野和沙在森林里继续未完成的生物采集课，两人还互相倾诉了很多心事，并且坦率地展示了彼此的内心深处。沙告诉北野他之前偷了口红，北野也承认自己很吝啬。我妻子能当上副教授，我却没能留在实验室，有点遗憾。他们的分享让他们关系更亲密。沙向北野表达了爱意，喜欢北野，一切尽喜。北野表示他也是。沙和的脚被扭伤了，北野背着他小心地向前走。北野突然说，咱们俩在一起吧，希望和你在一起永不分离。沙和面露出幸福的笑容，把北野楼地更加固定了。北野表示他明天要回去解释给大家听，请大家原谅我，让我在这里等他回来。俊介请了1周假，女下属来他家探望，帮个掉链子的俊介准备了一顿饭。俊介问他为什么对自己这么好，女下属说他很厉害，工作时非常厉害，下班后又非常直率，所以非常喜欢他。女下级说完准备走的时候，俊介突然从背后抱住了他，让他再表扬一下自己。女下属跟着做了，俊介抱得更紧了，然后他把他压在墙上，热情地亲了起来。俊介的妈发现他和女下属发生了关系，很生气地问俊介为什么这么没出息，要被趁机攻击。俊介不屑地回答说，他根本无所谓，可以和讨厌的女人上床。女下属很生气，你先勾引我了吧？我可理直气壮地这么说，都是沙和的错，我一点错都没有。女员工因为他被骂为人渣，就生气地摔门离开。北野走后，狄原和厉家子找到了沙和，告诉他们北野会回来搞定这件事的。厉家子说没办法，你只能相信北野了，就放心在这里等他吧。这时厉家子突然想到了加藤，告诉他们加藤现在和前妻在外国，他一直都没回消息。沙安慰他说加藤肯定会回来的。北野来到沙和家，向俊介和沙和的婆婆表示歉意，请求俊介和沙离婚，希望他能支持我和沙和解。婆婆和沙和大声吵了起来，对着北野辱骂不停。俊介终于爆发了，要求北野告诉他沙和在哪里。北野一边跪着祈求，希望能够得到沙和，俊介却让他滚出去，然后把北野赶出去。厉家子回家看望生病的女儿，龙川彻说，咱们回到正题，之前的事儿就不提了。但是厉家子坚持要离婚，龙川告诉他加藤以后不会回来了，因为他身边已经有前妻了，而且他在欧洲的话做得相当成功，以后会在那里发展事业，夫妻争执不断，只会给他带来麻烦。加藤发现前妻偷瞄手机了，拿手机后听到了厉家子的最新信息，才发现前妻一直在捣乱。加藤跟前妻说了，他现在为了厉家子和他的未来才做这份工作，跟前妻没有关系。加藤给厉家子打电话，说自己一定回来，让他等他。趁着厉家子在楼下做饭，我要做一些事情。大姐删掉了这条语音留言。北野回到家后向奶里子道歉，希望奶里子同意和他离婚，让他和沙和在一起。奶里子取笑北野胃口小，因为心里对年长副教授感到不自信，所以决定和超市的阿姨一起寻找自信。
顺便传出一个大消息，说自己怀孕了。他叫北野处理好所有的事情，成为一个负责任的爸爸。但北野并不在意，他表示无论离婚条件如何，他都会接受。奶里子醉酒后威胁北野说要一起双亡，北野拉着奶里子回屋，边说他在撒谎，真怀孕了不会自杀。奶里子承认撒谎，说自己怀孕了。沙河还在林中小屋里着急地等着北野，每一秒都感觉非常难熬。他在塑料袋上画了北野的脸庞，然后戴上北野的眼镜，减轻思念之痛。沙终于等到了北野，一看到北野，沙就哭得稀里哗啦的，两人深情的拥抱，脸贴在一起。他们都想这幸福永久定格在此刻。但晚上北野被门外的声音吵醒了，他觉得有点不对劲，就穿上衣服起身去查看。同时沙河也被吵醒。北野出门后看到2辆车，有俊介和沙河的婆婆在旁边，有辆车里走出来一个人。北野赶紧回到房间，锁上门，没时间解释，就拉着沙河一起从后面逃走。没想到他们打开后门时，奶里子的爸爸开车去接奶里子了。俊介突然冲进来要逮住沙河，北野挡住了他去路，阻止了俊介。但北野和杀人少力薄，两个人再努力也没用，最终还是被心狠手辣的分手了。没想到现在社会还有这样的闹剧。加藤回到日本后告诉龙川彻，说自己那张被用于杂志封面的画被人抄袭了，他的前妻可能会公之于众。龙川彻说他来搞定这事情，只要加藤和丽佳子分手就行了。加藤还在犹豫，丽佳子的大女儿气呼呼地跑出来责怪加藤还在犹豫不决。他不仅偷取了妈妈的一切，现在居然为了追求事业而要抛弃妈妈，真是可恶。小女儿还往他身上扔东西，让他滚蛋。龙川彻走过去拥抱了自己的2个女儿，让他们回房间。大女儿说，爸你也很坏，妈妈的离开全是你害的。小女儿希望龙川彻去死也，最终还是得解决沙和北野私奔的问题。今天2家人都整齐地穿着见面商谈，还找了个律师跟着去。奶里子和俊介都表示他们决定保持婚姻关系，只要求沙河和北野断绝来往。奶里子和俊介愿意互相抵消赔偿金。奶里子没跟北野商量，就宣布他们会搬家，北野就要辞职，还要求沙河也要换地方工作。奶里子说，即使沙河只是见北野一眼，也得每个月给他支付30万日元的赔偿，直到他离世。北野立即听从奶里子的话，迅速拿起笔并在协议上签名。他发誓再也不会见到沙河了，和沙只是玩玩而已。他根本没承认喜欢沙和美月夫。听到北野说这番话，沙不禁扑哧一笑，他只是觉得无聊而已，只是想找点新鲜感，没打算搞砸家庭，不会和北野再约了。然后还签了个名字在协议上。沙心里明白，北野是想让他放弃才这么说的。他前妻问他为啥这样做，加藤说不想当小偷了。加藤回到画室时，丽佳子兴奋地看到他。加藤一边把墙上的画一个一个摘下来，让丽佳子赶快回家的时候，他说抄袭这事闹大了，他会搬家。丽佳子表示愿意和他一起走。加藤说他已经厌倦了他。丽佳子要他直视他的眼睛说话。加藤看着丽佳子充满爱意的眼神，却说不出话来。丽佳子表示更喜欢他，于是他故意揭露真相，完全符合他的风格。抱住他后，丽佳子建议他们存钱办个画画班给孩子们。他帮加藤干活，加藤忍不住眼泪潸然而落，紧紧拥抱住丽佳子。就在2人准备亲吻的时候，外面传来了摩托车的嗡嗡声。迪原得知加藤公开承认了抄袭，气得要命，觉得他这样对丽佳子不好，责怪他自私。加藤把丽佳子关在门外，气得迪原让迪原出手揍他，这样就行了。加藤的右手在战斗中受伤了，这是他赖以生存的手。他躺在病床上，让丽佳子回去。我不想再活在无法给我女人幸福的思绪中，让丽佳子回去做她的母亲角色，然后向她深情表达了感情。丽佳子含着泪说道，你在说什么呀？我只是随便玩玩而已。随后丽佳子离开了病房。沙银上前抱住哭得像个小孩一样的他们，目睹他们分手时，深感失望和悲伤。他想和北野见最后一面，表达自己的感受给他听。他去了北野的学校，北野正在用学校的广播给学生上最后一堂课。他说，将来要你们真心去爱一个人，一旦爱上某个人，看习惯的景色都会完全不同，会为别人的幸福祈祷，会感受到这种巨大的喜悦。对于人类而言，爱是一种特别的存在，通过遇到某人，与其相爱又与其分离，我也体验到了这份喜悦。沙在学校外听到这番话时，不禁泪流满面。他心知肚明，北野和他彼此心意相通，即使彼此分开，他也会为他祈祷幸福。他隔着栅栏看着北野，他走近了又远离了，藏起来了，用手捂住嘴巴，不能让自己哭出声音。他非常想去找北野，但是他们不能再碰面了。回到家后，沙河烧掉了北野帮他系过鞋带的鞋子，火越来越大。我担心起来，
这个纵火的女人可能只是想解决他的婚外情，而不是想离开家庭。毕竟，如果她犯罪了，就无法再继续偷情了。沙自首警局，但警察称其丈夫说是家务不慎引发小火。沙称丈夫包庇自己，但警察说这件事法律不予追究，无法被法律惩罚的罪行只能通过自我补偿来弥补。出狱后，沙在警察厅等着他的俊介，说：“孩子他妈，我们分手吧。”他说他结婚是为了过上和沙过平静、顺心如意的生活。俊介叹了口气，不明白自己为什么无法理解枕边人的感受。他说，或许是因为小火灾后，之前失踪的仓鼠又回来了，但一切都已经晚了。厉家子在家里打电话给沙河，我向他挥手，询问沙河是否准备离开。他点了点头，已经找到新房子和新工作了。厉家子说可能会有点孤单，我们再也不联系了。沙河说他也是这样的。沙收拾好东西后就离开了家，他现在会系鞋带了，不再被束缚。加藤右手受伤，无助地坐在街头，用左手笨拙地画画。路过的孩子说话的真的很不好，他立马停笔教训恶劣的孩子。他画的就是厉家子，不要说他难看。沙河正好擦肩而过，拎着行李搬家，从此他成为了一个路人。